到底要干什么呀你？撞他呗，干什么？撞他？你跟他有仇啊？你撞他？对，我就是跟他有仇，我就是看不惯他。哎，他还真有他自己的海州女儿呀！告诉你，他和我们一样，这说好听点是模特，这说难听点就是活动的衣服架子。这一次啊，我只是个小警告，他下次如果还这样的话，就没有那么幸运。好，你不用准备压轴秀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决定换人了。换谁？秦冰。今天真是虚惊一场，不过总的来说，大家还是很棒的。虽然当中出现了一点点小插曲，我说这个人呢，想必大家都知道是谁，我就不用多说了。还有，今天因为秦冰小姐表现得非常不错，所以主办方决定送给大家每人一个破案的包。好了，大家今天辛苦了，撤吧。喜欢我送你们的包吗？啊，江总，还记得我？这么说，我们现在可以算是朋友了吧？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呢，喜欢吗？还不错。不错在哪儿？漂亮、简单，而且很容易搭配。看来你的感觉真的很好，这个包很配你。谢谢你的夸奖。其实我应该谢谢你，你今天表现真的很出色，同时我也很欣赏你。希望我们以后会有更多的合作机会。罗密欧，抛弃了你的姓名吧。我愿意用我整个的心灵来赔偿你这个身外的空名。罗密欧，罗密欧，抛弃了你的姓名吧。我愿意用我整个的心灵来赔偿你这个身外的空名。只要你称我做爱人，我便可以重新命名，从此再不叫柔米。我用爱情的力量翻越了围墙，石头砌成的围墙是挡不住爱情的力量。轮廓倒影执着，这陌生角色，仰慕着每个角落，双人一般过爱，不忍看多，凝住寂寞，望不穿这暧昧的暮色。这一趟说的像真话。冰冰，来，我跟你说啊，现在这网上挺我们的人要比贬我们的人多了啊！唉，一句贬的我都不想看。没出息。哎，萍萍啊，我想过了，其实像现在这种小比赛就跟风一样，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
这风头一过吧，大家也就忘了。我想啊，要趁这个势头，把我们的名气折现。折现？你知道那些网友都叫我什么？火妈，多难听啊！难听不管啊，受用就好。我打算趁现在这个火势，我开一家火妈火锅店。行了妈啊，这是海州多热呀，谁吃火锅啊？你这走南闯北的，怎么没见识呢？炎炎的夏天，在空调的房间里吃着热腾腾的火锅，那才叫爽！妈，你能不能给我这棵摇钱树弄点饭吃？啊，饭我做好了，都在那厨房里呢。那个，你先别急着吃饭，妈有个想法想跟你说说啊。我呢，我初步算了一下，要开这个火锅店，起码要几万。你看你能不能找关海去？停，打住啊！你忘了昨天前几天你在那儿跟我说，不行，必须分手，他配不上你啊！我是说过，可我的观点还是没有变啊，他还是配不上你。可你们现在分了吗？啊，没有吧？不行，我开不了那个口。你看你现在护着的啊，这不是在跟你商量吗？人家关海啊，天天在网上24小时的帮我去投票什么的，你还要人家怎么着？我承认这件事情上他办的确实挺漂亮的，可你现在还是他女朋友啊，你花他的钱那是天经地义的，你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没出息。妈，我跟你说正经事儿。你要没把我生那么漂亮，我要不是你的摇钱树，你是不是就不要了？啊？随了谁了这是？两位老总选择我们的公司，一定不会有错的。关海啊，你得好好谢谢陈总啊！要是没有他的推荐，我可不能认识你啊！要说关海是个人才啊，那的确是个人才。不管是在业务上，还是酒桌上。这样，两位稍坐，然后我去找老板签一下字。好。老陈呐，你介绍我参与的这个项目到底靠不靠谱啊？我什么时候害过你啊？就是说，将来我们公司的 logo 会出现在台上，啊，不是台上，是观众席的头上。那你们公司的广告图呢，挨着我们公司。那为什么不能在台上啊？台上人家有海州女儿的 logo 啊。